自从新冠肺炎疫情开始，民众没办法出国旅游，只能在国内找乐子，而登山健行等户外活动就变成了一种风潮，受到许多民众喜爱。体育署携手各机关团体共同规划一系列活动，鼓励大家多多走出户外。一方面舒缓我们的身心，让我们的身心能够更为平衡，而且让我们更有活力来面对未来的挑战。体育署、营建署、林务局、国民健康署等长官共同插入旗帜，象征111年全国登山日正式启动。主办单位特别邀请行脚节目主持人廖科毅分享他的登山旅游经验。过程很辛苦，你会不断的怀疑自己到底会不会到达你要的目的地，但是当你达到了你要的这个目的地的时候，你会获得满满的成就感。那让我们的民众能够了解到登山的这个知识，以及呢具有这个登山安全的这样子的一个能力。那希望我们每一个民众都能够快乐安全的享受登山的运动。从8月开始，除了线上活动，包括全台各县市小型团队的登山活动，总计超过250场，加上10月1号北高全台大健行，希望让民众锻炼自我，借此增加抵抗力与免疫力，建立多元的运动形态。记者曹华彤报道。